超级糊嘴感。家里没有方便面了，我放了一包火鸡面的面饼。
真的好爱这道菜哦，属于吃不够的那种，就是怕老吃你们会看腻。
宗庙。糖醋里脊被我炸成一小坨一小坨的，丑丑的。抢到了！好大一块蛋！就知道埋头苦干，时间到了也不知道有几口没录上。近一点，看，这个是糖醋鸡排。
10年后的糖醋棒棒。